看幻灯片，一起念三称本师圣号及开经偈，一起念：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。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，我今见闻得受持。愿解如来真实义，阿弥陀佛。好，诸位莲友，大家下午午安，请看幻灯片。昨天讲，一切的万法都不是真的，都是由自心的反射。当然，能够体会到这样的教法，或体会到这样的真理呢，是要非常非常有善根的，因为在恒河沙数的众生里面呢。很多众生，不管是非佛教徒或已经学了佛呢，都把一切法都当真的，你都会有很多的期待，你都把它当真的，所以你会很执着。英文讲 grasping attachment，就是执着。所以要砍断内心的执着，是要有很多的方法。那你可以看到这张幻灯片里面讲。上面是一个屋子，下面是倒影。文明也知道，很多东西是心的反射，所以昨天说，当你看别人不顺眼的时候，其实是你自己心不顺眼。可是现在有个问题来了，虽然你了解了这个道理啊，但是有还有一个很大很大的麻烦，英文叫 long term behavior，就是无量劫来轮回的习气呀，让你啊还是没办法做到。就好像你知道一切都是假的。天也空，地也空，山也空，水也空，你也空。可是我的口袋是不空的。也就是说，当你了解这样的教法，再放在你现实社会里面，你会发现还是会有一些冲突跟矛盾。所以答案呢，你就开始要训练自己的心。请看，我今天要教的修学止观的三个重点，可以你抄。第一个叫修持，第二个叫观想。第三个叫心性，把它背起来。在禅观的时候啊，修禅的人呢、其实都很精简。他不像师父，师父是小学老师毕业啊，当老师呢，我们要做教案，所以要第一步、前、中、后都要讲得很详细。真正禅法的禅师哦，讲话很简单，就看你的念头喽，就这样。怎么看呢？那要看他怎么教你。所以第一个。修持的时候，你可以念佛或念咒，拿着念珠，然后用心观想。好，那各位都有带念珠来吗？好，现在拿起你的念珠，是不是现在就教你？待会我分两个阶段，啊，先不用关灯，请专心听。也就是不管大颗小颗，请你先拿在左手边，然后右手边看着你的手举开。哇，大家都拿很大串哦，那可以出家用的嘞。没有开玩笑的，哇，不用拿就多了，反正呢，好，达摩祖师这样一圈可以放在桌上，好，大小颗都可以。好，现在的重点，哎，不要挡到摄影机，哎，小心。你的右手来看师傅，右手打开，大拇指按在地，这个是什么指？来，先用讲大拇指，这个呢，你们怎么讲？食指、中指，再来呢？无名指，这是第四个，大拇指按在无名指的中间底下，按着，为什么？这是一个穴道，在督密跟脏密里，这个叫金刚拳，把手这样折起来。哎，你看啊，这叫金刚拳，意思是说，我们的心从左边的能量游到右边，右边当然也可以游左边，不过正常的顺序是先从左边流到右边，所以当你。按着这个无名指底下十根这样按着，然后抓着，然后手往下放，放在你的膝盖上，这样会压抑你，让你比较少起贪嗔痴。左手拿念珠，然后你待会念的时候就念一下，就按一下，不要放在桌上，就放在很自然啊，你不用用力这样。但是有一个要求，注意听，念的时候呢，你不可以嘴巴动。要用心里念，我们一般人念佛是这样，
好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啊！你好啊，阿弥陀佛，啷个来这啊？阿弥陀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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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弥陀佛。嘿，这崩啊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这样念100万年都不会出轮回的。你的心是散乱的。那现在我要教你的是，因为你习惯嘴巴念，可是心是跑掉，所以我要你嘴巴不要动，用心里念阿弥陀佛，我观音菩萨，观音菩萨，观音菩萨，观音菩萨。每念一声你按一下，这是我特别教你的方法，这是我西藏老师教我的。等到你念看到自己的念头以后，将来你嘴巴念出声音的时候，那力量就很大。因为我们呢念佛呢念得太容易了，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了，要小心啊，阿弥陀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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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，孙啊，卖差卖差，我来念佛你不知道吗？阿弥陀佛阿弥陀佛，都是这样念的，然后拿念珠都是这样，阿弥陀佛阿弥陀佛这样拉，不是，念珠每念一下按一下，它是像属于让接触，让你知道你的心专注在这里，所以用左手拿念珠，右手结金刚拳，这样了解吗？好，我们呢待会我会放佛号，然后念的时候你注意听，念的时候专心念，然后念的同时，因为你用心念，你的意念也可以想佛像，这是可以同时操作。但是我们在练习的过程中，我先教你，你专心念南无大悲观世音菩萨，念念念观世音菩萨，下一支香或晚上我才教你念阿弥陀佛，慢慢来，不要急，一下教你很复杂，你很复杂。但是我告诉你，你念的时候可以是加上观想的，那这样念有什么好处？你才会看到自己的念头，你才知道说原来念佛是要很专注的，而且你这样念一声哦，胜过人家念1000声。也就是说，很多人都在像金钟学会，很多人都在比啊，我念佛10000声、20000声很好，可是他没有去检查我念出来的效果是如何，这样了解吗？所以第一个先用念的，啊，可以念108声，你就一直念。然后接下来呢，还可以念珠，还是拿左手边。第二个阶段呢，好，可以的是暂停，然后眼睛眨一眨，看佛像，想佛像，这叫观佛三昧，忆佛念佛，专心思维佛像。到了第三个阶段，就会连念珠都放下，就坐着看自己的念头，放松看自己的念头，这会用三个阶段带大家练习。你不用急，我会从今天明天后天我都会教哦。对，最后一天要点灯，所以我们先用念珠，这个呢先念佛，先念大悲观世音菩萨，这样了解吗？这样了解吗？好，接下来再看，我还没有讲完，不要紧张。好，先念珠放下，先专心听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念佛的时候，我在前面33页广修供养院讲有三个条件。第一个实摄，实摄就是你要有一尊佛像图片或佛像或照片，有实际的一个东西让你看到，有一个所缘境，就好像你到大殿讲堂一看到，哎呀，看到佛你就会很恭敬，对不对？可是你进了厕所跟房间，哎，反正这里没有佛，你心就放逸了。当我们人看到佛的时候，或你看到师父的时候，起码你觉得，哦，师父阿弥陀佛，那一刹那之间你就会升起虔诚恭敬心。所以第一个要有实摄，就是要有佛像或是佛卡。好，下一场或晚上我会送给你们佛卡，你不用紧张，慢慢来。第二个意变，就是你要有所缘力。第三个你要禅定力，就是心要很专注，三昧力，而且透过观想才会产生心量，这是很重要的。前面33页里面有讲所缘境、所缘力跟呢三昧力跟心量。昨天讲过，佛陀讲心可以让你成佛，心可以让你堕落为畜生，所以你要学着调伏自己的心。请看，我们的心像白色的水晶球，所以在一般观想的时候是会观白色的光或金色的光，白代表清净不染，金色呢代表我们如来藏的显现。事实上我们的心是白色的水晶球，它靠近什么它就会出现什么颜色。
那因此你的心要常常的训练，好，请写下来，时间短，次数多，请写下来。你回家练习可以练习十分钟或十五分钟，然后休息一下。不要刚开始太长，你不要说啊，我一坐我要半小时，我要像广清老和尚如如不动不倒单，对，不倒单二十四小时以后回去火气很大，躺三天。修行不是这样，你说你刚开始要练习时间短一点，十分钟也可以，但是要按照刚才三个方法，然后呢放下啊，惊醒一下再回来，所以时间短一点，次数多一点。你可以写早上练习一次，中午练习一次，晚上练习一次。当你心很累的时候或烦恼起来的时候，坐着你就练习。为什么？因为它会调伏你的心，所以刚开始时间短，次数多，请记下来。不要急着说我一定要一下子做很长，当你做做做做，比如你睡饱了，你精神好，一做你自然就会做半个小时或一个小时。有时候你会觉得今天讲话很多或是做的事情很多，有时候你连十分钟都做得很累，没关系，那是自然的，慢慢来，时间短，次数多。所以你的心要常常训练，才会放出般若波罗蜜的光芒。所以为什么要你观想坐在大宝莲花里，莲花代表菩萨的六度万恒之音。好，所以你说老实念佛并不太容易。什么叫老实？有不同的定义。你看，请看我们的身体，按照印度教来讲，我们有七个轮，从头顶泛穴、喉轮、心脏，一直到肚脐、到生殖器、到海底轮，它有七个能量。有些经文讲五处或七处，所以当你讲到禅修的时候，就会谈到身心能量的变化。这个没有什么，只是让你要知道你身体会有变化。比如说当你发脾气的时候，我们中国一句话，怒气攻心。你看你怒气攻心的话，你心脏就不太好，常发脾气的人就很容易呢心脏病呢，心肌梗塞就过世的，熬夜就伤神，你肝脏就会不好。所以其实我们的身体作息饮食跟我们身体的能量是有关，所以你看他要你背挺直，身体放松，原因是呢你的气呀，就会从上面往下降，降到底，然后它就容易开悟。接下来你看，好，昨天给各位看过这张图片，一个人南传佛教，他很专注的在这思维佛随念 Buddha Buddha Buddha， 你看他身上就会放光。你注意看一个南传的比丘，他放光放出来是什么？不是他自己，因为他想释迦牟尼佛。所以念佛圆通章讲一佛念佛嘛，现前当来必定见佛。你一佛意念佛的功德，念佛念佛的名号，现前就是现在，当来就是未来，因缘成熟的时候你就会见到佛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要练习，昨天说清净心当中才会见到佛，了解吗？所以传统上呢，大乘的阿弥陀佛，看这里，这个叫做临终接引啊。注意看这张是彩色的，后面是彩虹。这是在台湾多年呢，十几二十年前是东南亚很流行的。那一般呢，那时候你会看到这张，临终助念的时候会拿这张去挂着，帮你做佛事。好，接下来再看道正法师依照《照相度量经》所绘的阿弥陀佛。但是这个阿弥陀佛你注意看，他长的是脸啊，像印度人，对各位来讲观想会有一点困难，因为你觉得很陌生。好，没有关系，接下来你可以看，请写下来，观想有两个，一个叫总相，总相就是全部，一个叫别相，个别的别。就像你观阿弥陀佛跟观世音菩萨，一观就整个人出现。比如说你现在讲哦，新弘誓要来了，你看到师父穿黄色的袈裟出来，你看到的时候一定是看整个轮廓，你不会像透视眼一看，诶，师父今天鼻子上面有青春痘，不会，你一定是看全部，这叫总相。所以一样，你观观世音菩萨，你也是观整体白衣大士，你就感觉他在你的面前。注意听，不用太用力，你不要说哎呀我没有看清楚，好，我看清楚观音菩萨的鼻子，当你一用力的时候，你会反而看不到，因为你的心绷太紧了。就像这样，你手上的念珠，念珠大家知道线就橡皮筋一样有弹性，
太松太紧，它都没办法念。你如果绷太紧的时候啊，啪嚓，它会断掉的。所以你要用力的时候，你反而会看不到。所以就放轻松就可以。我昨天讲了，写下来，松、柔跟软，或是松，或是慢，或是软。你的心平常绷太紧了，好，所以你第一个就是只要感觉它在你面前，这样可以了，就可以，这叫总相。好，那如果观阿弥陀佛的时候，我会叫你观这一尊，因为这尊很简单，它是金黄色的，后面呢像太阳一样，你很容易能够学会。接下来，别相就是观想时注意在任何一尊佛的这个特别的重点，有时候你可以注意佛的鼻子、眉毛、耳朵都可以，但最特别的，释迦牟尼佛教的是两个眉毛的中间，中间，因为这是圆的，脸的圆部的正的一个点，叫眉间白毫相。所以你注意看，阿弥陀佛长得是像印度人吧？这张画像是印度人画，不像马来人，对不对？也不像华人。真正佛陀万德庄严，而且你看佛啊，鼻孔是朝下的。你有没有发现哪一种动物呢？鼻孔都是朝上的很多，对不对？那佛有三十二相，你看佛陀的耳朵是万德庄严，所以真正佛的脸跟我们凡夫脸是不一样，这个叫别相。别相就是专注在某一个部位，因为我们凡夫心很散乱，你不可能佛从头到脚三十二相八十种好，每一项你都观得很清楚，所以先告诉你叫总相，接下来叫别相。就像你雕佛像，一个木头来，一定是先雕粗的，上面是头，这是身体，这是莲花座，好，简单这样雕，然后慢慢再雕，它要开始雕细微。禅观也是这样，比方说眉间白毫相，观佛三昧海经里面讲，观阿弥陀佛两个眉毛的中间，在印度教认为这是第三只眼，智慧之眼。事实上佛教的禅观也是观这个，这个叫别相。好，那最后呢，你有一尊佛才观很多佛，以后你才会观出十方诸佛。所以观阿弥陀佛或观佛像，它也有是有次序的，这样了解吗？好，那我先，哦对，没关系，还有两张。那在观的时候还有两个重要的重点，就是你自己的身体要观成透明的，佛像也是透明的，就像烟火一样，昨天说无常，也像虚空中的彩虹。所以看师父前面这个大概是铜的，它上面是漆的金色啊，佛的身体是绿色。所以你观的时候不要观石头，或者不要观它是金银铜铁，这样硬邦邦的话你头会晕，而且会有各种幻境出现，这会增长你的我执。你要观自己坐在大宝莲花里是透明的，自己身也是透明的，所观的佛像都是透明的，这是很重要的重点啊。好，那现在我们来练习，我请关灯，留中间这一排。哎，智光有时候很忙，在最重要的时候他不见了。好，那我们先念观世音菩萨的圣号。好，请你背挺直，身体放松。好，你也可以观想你自己最熟的观世音菩萨其像，没有关系。好，背挺直，身体放松，请左手拿念珠，右手结金刚拳，
开始。听观音的圣号。右手掘金刚拳，左手开始数念珠，从自己心里数。念头跑掉的时候，请抓回来，继续数。嘴巴不要动。感觉心比较宁静一点呢？你有没有感觉你现在的念佛比以前念佛更专注一点呢？你感觉有更
跟以前念佛有差别的比较好的请举手。好，手放下。可能第一次教，可能有人觉得手忙脚乱的啊，又要解锁。你觉得有时候很好，有时候不是很好，还是乱乱的，请举手。一半一半的。好，手放下。好，没关系。这样的方法你就会知道哈，心专注很重要。希望大家以后回去念佛这样念，你这样念一圈声啊，108颗，胜过人家念10000声的功德。因为你是完全专注的虔诚的心念，这样子你才可以慢慢做到一心不乱。现在人东南亚念佛呢，都是散乱心念佛，那总比没有念好。不过呢，那样是不能容易降伏烦恼的。你这样子专注的念，才能够降伏烦恼。也就是说，你在乎的是你念佛的品质，而不是去比念佛的数量。这样了解吗？好，请开灯。所以跳回来，我们只是练习了第一个阶段。好，晚上我还会教。当然我刚才说过，你在念佛的时候你是可以想佛的，不过第一个阶段先不要，等到你念一念啊，然后我请你念珠放下的时候，那时候不用念，神也放松，一样心里继续念佛，这时候意念就可以想大悲观世音菩萨。为什么我们有时候说啊，我们要请师父去超度，或是我们要请师父来做法会，为什么会要请出家人？因为出家人他每天的修持，他的观想力跟修持力跟念力啊，比在家居士强。在家居士除非你很用功，否则在家居士呢，事情很多，心乱如麻。那你看一个湖水，若是你一直丢石头，一直去搅它，一直搅它，它水就会有很多波浪。假如你不要去搅它，让它宁静，心静如止水，当然它反射的力量就会强。好，所以我现在只教你了第一个阶段，叫修持。你不要随顺自己轮回的习性。我们常常是嘴巴念，禅山大师曾经说一句话，口念弥陀心散乱啊，喊破喉咙也枉然啊。他是排笑那些啊，嘴巴念阿弥陀佛阿弥陀佛，可是心很散乱，口念弥陀心散乱，就是你还是东想西想，喊破喉咙啊，阿弥陀佛也不会来的，也枉然。所以希望啊，大家开始多多练习。哎，不管下一个讲座我讲什么经，我都会一直教这三个，这三个是非常重要。你不要看很简单哦，这个三个你可以修一辈子的。当然所观想的对象，你可以念阿弥陀佛的时候先观阿弥陀佛，念药师佛的时候念观药师佛，念地藏菩萨圣号的时候你观地藏菩萨圣号，那是可以换的。因为相是虚妄的，但是它专注的效果啊是不会变的。这样了解吗？好，那今天的这一段禅观就先教到这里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请看经文。经文请翻开讲义。好，今天我也要讲快一点，请翻开讲义第35页，丁时普皆回向。好，先看幻灯片。昨天讲西方极乐世界，西方极乐世界有宝树，这个树就是嘛，菩提树王。再复习一下，一切众生而为树根，对不对？以花果为睡树木，以大悲水饶益众生，对不对？然后成就无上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若菩萨没有众生，则就不可能成就无上正等正觉。所以菩萨为什么要生生世发愿广度众生？好，接下来再看，请看幻灯片，我三个把它加起来，这个很重要啊。好，我先开始讲回向，这叫三种回向，这个要考试的，考试的话这题必考，100%必考，在佛学院这条一定会考。好，我们常常讲回向众生，
回向菩提、回向实际，这三种回向，请先看幻灯片，好，不然你待会翻来翻去。我们今天要讲第十普皆回向，先看第八愿常随佛学愿，叫做回向菩提，也叫做回因向果。我在因地里所种的六度波罗蜜，念念回向无上的佛果，所以是成就以自力的功德为主。因为你清净老师是要靠自己坚强的意愿，所以回向无上菩提。你为什么要跟老师？是希望你能够学到佛法，能够利益众生而成佛。举个例子，像世间你去拜书法当老师，或画国画，或是你跟他家学打拳，你一定是很专心的拜一个老师吧。你不会觉得今天跟他拜一拜，好，学书法学楷书，第二天你又换了一个老师，第三个又换一个老师，那你一辈子呢没有一个老师的东西你会学得很好。可是以此类推，佛教现在也是这样，一个人一条路，两个人两条路，三个人三岔路，四个人四字十字路口。其实真正学佛法不是这样的， DVD 只是一个工具，它不能取代老师。因为跟老师相处，你看中国的禅宗或净土宗，跟善知识在一起，甚至要生活在一起，他才会模拟的习性。但是现在我们整个环境不一样，学习的风气、学佛的风气啊也不同，心态观念就完全不一样。我们现在学佛呢，叫做心灵马杀鸡呀。偶尔来看啊，好久师姐啊，哦，来来来啊，哦，很久不见啊，来结结缘啊。其实你真正要学佛法了，刚开始出两三年，你啊可以到处地方去参学。举个例子，你就到 Jesco 或 Tesco， 你先要买一双鞋子，你可能去 Bata 的店看，你可以去很多家店看。你可能想我的价钱要什么，大概什么颜色，是凉鞋是皮鞋还是运动鞋还是跑步鞋，然后有些价钱中意了，啊，颜色你不中意，有些颜色功能很中意，可是你觉得太贵了。没有错，你有权利去选，可是你永远不可能在 shopping mall 一直逛，逛了三个月你还在逛，那你到底买不买啊？同样的，学佛法也是这样，严格说要亲近善知识的话，你是要去拜一位老师跟他学习。所以古来在儒家跟道家都是要拜师学艺的，佛门也是如此，你拜了释迦牟尼佛，你拜了文殊普贤大菩萨做善知识，那你就要跟他学啊。像善财童子五十十三参，第一参文殊师利菩萨，他跟他跟非常久啊，跟到他开悟以后，老师说你可以去参学了，你才会去参。好，我没有任何的妄念，师父也没有任何暗示，你不要想太多，你不要多一根筋，我只是告诉你，真正学佛你要有结果，其实你要跟一个老师学。那现在又有一个问题来，那问题是老师都到处飞啊，对不对？那现在就要看你跟老师的福德因缘，所以这是很不容易的。好，那常随佛学目的是回向菩提、回因向果，达到成就自功德，叫佛道无上誓愿成啊。像有些人生生世世就以拜观世音菩萨做他根本的老师啊，有人生生世世就是拜阿弥陀佛做他的老师啊。好，接下来看第二，跟丁九恒顺众生。叫回向众生，又叫回自向他，回我自己所修持的功德普施给一切的众生，愿他就是一切的众生都离苦得乐，这叫回向众生。这条很重要，所以我们叫众生无边誓愿度。我们在皈依的时候或受菩萨戒的时候，啊，师父会教你发四弘誓愿，我们是要发愿度众生，但不要急着度众生。那你必须吃饱了，自己有功夫了，你有一天呢，就像以学武术或是学书法，有一天啊，闽南话叫出塞呀，就是你出师了，你当老师了，你才可能教人家。同样也，你看医学院要读七年，他那么辛苦，要读这么多的课，要这么多的实习、上课、考试，为什么？他必须对人体的结构很清楚，对不对？好，各科他都要去参学，到七年以后他才能够正式出来做实习医生。你连七年的耐性都没有的话，那你说我现在出来，那只有一个结果，庸医杀人嘛。你不但救不了人，而且你还会伤害众生。同样
你看世间的医学都要读7年，那何况佛道无上誓愿成呢？那你要生生世世去投入学习。所以讲到这里是不是多说几句，其实佛法是很公平的，你一个礼拜哦，一天呢，你投入4个小时修持啊，你将来就有4个小时的结果。你一天呢，才跟我念一遍大悲咒，一遍心经而已，只不到5分钟，24小时只不到5分钟，其实你这是问倒有为啦。所以，其实学佛法是要靠自己去努力的，对不对？我们要度众生，但是度众生之前要有坚定的戒定慧。好，接下来再看丁时普皆回向，叫回向实际。回向菩提，回向众生，回向实际。这里的实际就是指实相离体，《金刚经》讲实相，或是真如，或是有些叫做如来藏，名字不一样都一样，它是同讲实际，就是实相离体，叫做回事相离，帮我事相上所做的当中，你回归到佛法的真理。比如说有时候啊，你遇到好的师父，师父就会教你，你做了这些不管成功跟失败，请问你觉悟到了什么，你体会到了什么，那个就叫回事向理。那为什么要学普皆回向呢？答案是要对治自己法执的毛病。我们众生呢，喜欢南传佛教的人就批评大乘非佛说，喜欢大乘呢庄严佛像的人就不喜欢愤怒尊，就告诉金刚乘是假的，金刚乘人就告诉你，嗨，小乘呢跟大乘呢还是不就近的。佛教批评外道，外道批评佛法。你看，我们都有很细微的法执。那回向，普皆回向的意思呢，就是要希望你破除这些细微的法执，获得无相的利益。这无相的利益里面是指什么呢？请看各位35页第15行、16行，这里就有写。无相的利益就是《般若经》讲的33昧，空无相无愿法门。这里讲的无不是没有，而是指不要执着的意思。好，智光现在去帮个忙啊，去后面拿个脸盆，至少脸盆要像我的脸这么大，装8分满的水，哎，装来，然后待会表演给你什么叫做不要执着啊，因为是最后一次的，几乎师父是用尽了所有的武功秘籍，我通通都搬出来了。其实有些像我今天教你的禅修是属于中级班跟高级班的禅修，它不是初学的啊。因为讲到了相关的经文我就介绍，那将来有机会有一日禅修我才正式教你怎么修啊。先专心听空无相无愿法门。我们中国人唱到它的无就以为没有，无愿不是指不要发愿，写下来，无愿是念念都要发愿，但是念念不要计较与执着，这才叫无愿。我再讲一遍，看到无不是什么都没有，外国人常常翻 nothing， 不是，无愿是指我念念都要发愿度众生，可是我却不要计较与执着，我有众生可度。接下来下面的讲义看35页第22行，金刚经讲终日度生，终日无度，待会我会讲，这就是无愿。释迦牟尼佛生生世世发愿度无量的众生，可是他不会执着说，哦，我今天又拉了两个信徒了，我今天两个呢又度了两个学生，没有，他没有这样的概念。因为有这个概念代表有什么，有我执跟我慢跟炫耀的心。不像一贯道，一贯道其实很好修啊，就两个，一个清口，一个人拉信徒，清口就是吃素嘛。第二个是拉信徒，你多拉几个人呢？拉一个，拉两个，拉一个算一个，拉两个算两个，拉四个像一样，两双，拉的越多，你仙班越高，那表示他还执着数量。所以佛为了要破除你执着数量，所以叫无愿，但无愿不可以解释为不要发愿，那叫断灭。无相是指我念念礼敬佛的相好庄严，可是我不执着相是真实的。就像你看你，我们在大殿，我们上课前我们要问讯，对不对？我们要念佛号3声开经偈，我们还是念呢，可是你心中啊不会去否定这些相的存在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佛的相是
三十二相八十种好是他万德庄严的显现，所以佛一定有三十二相八十种好。可是告诉你无相的意思是你不要执着相是真实的。比方说你看师父前面有一尊泰国的佛像，那你说佛像在里面呢还是外面呢？真正的佛在里面还是外面呢？佛是遍一切虚空的，但是凡夫还是要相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生活在有形象的世界里，我们看到这个相的时候我们就会升起恭敬心，哎呀佛在前面我们起码就会合掌，你总不会在佛面前呢哎，就乱七八糟吧，对不对？你就会培养你的恭敬的念头。所以无相是指不要执着形象，空是指刹那刹那之间一切都无常，千变万化，没有一个永恒不变的实体，所以才叫做空。空不是什么都没有，很多人以为说空什么都没有那就糟糕了。比方说你看鼓，鼓因为里面是空的，所以敲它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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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咚，因为里面空的，所以你敲它才会有声音啊。你看大庆咚的一声，这个像鱼缸啊。等一下来来看一下，可是要师父手伸得进去，我主要两个手，对，所以我也可能要脸盆吧，没有的话哎，智光班就去找脸盆。对，那个呢大概可以放金鱼进去，没有，智光很可爱，没关系，他也不知道师父要做什么哈。所以你看哦，鼓啊要空啊，你敲它才有声音啊。大庆也是这样啊，里面是空，你敲才会咚，所以写下来空能够生一切的妙有，这是大乘佛法生的地方。很多人认为空就是没有，好好，尤其是外国人他最不喜欢空性的教法，因为他认为一切都是空的，那我的房子，我一辈子努力的事业，我一辈子努力的家，其实没有一样东西可以带得走的。所以空不可以理解为断灭，空是指刹那刹那之间山河大地所有的东西都会变化，没有一个永恒不变的实体，这叫做空，了解吗？好，所以看幻灯片对治法执或无相意三昧，就三三昧，空无相无厌法门，这叫回向实际，也叫做回事向理。请刮胡在三十五页第十六行旁边写一个法门无量誓愿学。不好意思，上次打字的时候没有打到这一条，因为前面呢回向菩提是佛道无上誓愿成，回向众生是众生无边誓愿度，那普皆回向呢事实上是指法门无量誓愿学。你破除了你的法执，你才会打开心量去学一切的法门。当然有些人今生他可能对普门品比较有缘啊，金刚经比较有缘，等到来生的时候他再继续学，一直学一直学，学到弥勒菩萨下生的时候他还会学很多的教法的。若你求生西方极乐世界，那阿弥陀佛就可以为你说无量无边的教法。所以阿弥陀经跟无量寿经说西方极乐世界微风吹动七宝行树，可以为你演说苦空无常无我诸波罗蜜门大乘小乘金刚乘的教法，他都可以为你讲说。好，这叫三种回向，请做个记号，很重要。接下来我们看经文三十五页丁五丁十，普皆回向分四，先看科判三十五页第三行物一，总说回向的重要，它分三。接下来请各位翻到三十六页第五行物二，也可以看一下幻灯片哦，这个很好，来放左边，谢谢。这有点像托钵吃大碗公的面啊，好，谢谢。待会我会讲啊，什么是叫不要执着。先看物二，特别广发十大愿。物二特别广发十大愿，请做个记号，也说前面十大愿王以后特别广发十大愿，这十大愿是通一切诸佛的。一者礼敬诸佛，二者称赞如来，三者广修供养，这个是属于因地的修持。那这物二特别广发十大愿始于果地的修持，这两个有一点不同。当然十大愿跟这特别广发十大愿是连的，它的差别是普贤十大愿是站在因上而说，物二
特别广发十大愿，这是在果上说，尤其是以利益众生而说。接下来再翻过来，请看38页第二行，悟三总结无尽大愿王。好，三世一切诸如来，看38页第五行41颂，三世一切诸如来最胜菩提诸行愿，我皆供养圆满修，以普贤行悟菩提。所有的总结是到最后这一这个偈颂，这是总结无尽大愿。再来看悟四38页第九行，崇颂一切诸佛的大愿。他就一切如来有长子，品名号曰普贤尊，我今回向诸善根，愿诸智行悉同彼，对不对？接下来再看第46颂，文殊师利勇猛智，普贤慧行亦弗然，我今回向诸善根，随彼一切常修学。这些偈颂都非常的美，到时候我会解释，我只是先跟你讲好，这边的整个架构，请看幻灯片，悟一、悟二、悟三跟悟四。好，那我们再翻回来，悟一，总说回向的重要。刚才说过，这个回向的用意是什么？请看35页第17行，回向的意思，一，破除自己求功德的执着；二，扩展自己的心量。我们凡夫都会求，比如说释迦牟尼佛教法，简单讲可以分为三个角度来摄受众生，善巧方便。第一，他会告诉你不要造恶啊，很苦啊，你就会轮回受苦啊。就像我们那天看到那个电一张图片，佛对眼镜蛇说，心可以让你成佛，心可以让你堕落为畜生，先告诉你不要造恶业啊，找杀盗淫妄酒你会很苦的，所以就会劝你啊来修行，说告诉你诵经有功德，点灯有功德，来造寺庙布施有功德，对不对？所以第一个阶段先叫你不要造恶，第二个叫你发愿要修善，好，叫你诵经布施做佛像，教育文化慈善事业都做功德，行六度波罗蜜。可是到了第二个阶段，众生就会有一个问题来了，功德大的才做，功德小的当作没看到，你就会有分别。为了要破除你第二的执着，就到你第三，告诉你不要执着，好的坏的只要能够利益众生，不管大跟小，我都应该尽心尽力做。所以到第三个阶段就叫你无所求，听懂吗？金刚经般若波罗蜜就讲无所求。好，再讲一遍，看师父三只手，不是三只手，我没有三只手。第一个手是告诉你不要造恶，第二个要修善，诵经念佛有功德。可是你若执着在第二个阶段的话，佛就会告诉你第三个阶段无智亦无德，无所求。为了因为破除你众生都是有所求的心，它有三个阶段。好，所以当你讲不要执着，不要执着，请看哈，不要执着。可是一般莲友呢都很执着，那叫他不要执着，他误以为什么啊？比如说啊，这位师姐啊，对不对？你今年年底啊，要不要去朝圣啊？啊，随缘啦，看因缘啦，不要执着。其实他内心里是，哼，我不要去，不是这样。不要执着是对的。般若波罗蜜讲不执着，不执着是什么？很多人理解错误。来，我表演给你看。来，帅哥，你过来啊，帮师傅拿麦克风，这样子他录音会比较方便一点。OK。来，你捧着就好，对着我的嘴巴，好吧？你捧下面，对。好，很多人都说不要执着，不要执着。师傅表演给你看，用心看哦，搞不好刚会变出四个号码。没有，看，我现在的手拿着水，对不对？水是不是在我的手掌上呢？靠近一点，对，有没有？看到手了吗？然后我手一放，水就流下来。再看一次。我现在的
手，两个手用水把它捧在我手上，对不对？我手掌真的有水啊，当我手指一放的时候，水流过去，这个才叫不要执着。你们很多人理解的不要执着就是否定，英文讲 reject。 你要吃